又吃土了。大家好，今天分享多多魔工作室链巨人帕瓦。今天感谢玩具给库提供实体以及场地分享给大家。多多魔也是一个比较新的工作室，目前出的产品全部都是色色的裸体人气女角，同系列后面还有推出马奇马，就在2023年3月开定，预购加上运费大约是6000块钱。整个包装箱子不大，配色很有艺术感。正面写着76.1，我记得是帕瓦胸围的公分。组装柜满满的文字，我还以为这是官方的产品。正面有工作室 logo 1:6比例，链巨人的日文跟英文，还有帕瓦的名字，加上剪影。相较于其他工作室拿一张低清照片就印刷，多多玛整个排版设计就很明显，真的有想好好经营品牌。一打开上面还有超正式的保存须知，加上3种语言。翻过来是教我们如何拍出好看的照片。最后一张是精美卡片，我懒得拆。拉出来之后是灰色专属保丽龙，加上魔鬼毡绑带，仪式感整个顶到肺，好像在玩官方版权顶级雕像。掀盖之后排位超级干净整齐舒服，底座是用官方的 logo 完美复制，搭配高级水晶制作。这眼珠我估计也是某种血迹限界。脸部的实体表现我觉得掌握的蛮精准，可以感受到大咧咧的个性，加上一点呆萌的表情。招牌尖牙跟嘴型也是精致的还原，头发阴影的渐变上色也是十分均匀，手臂的皮肤超级好，指甲也是修得很漂亮，掌心的细节简略。整体涂装是 POP 高级等级的感受，身体曲线并不会太夸张，一切还原动画的外形，各部位肌肉都有紧致充满力量的感觉。往下看，这个高叉到不行的内裤，整个勒到妹妹都肿起来了。这种雕像做到看起来很柔软的视觉，就是涂装真的很厉害。臀线、膝盖后侧跟腰部线条都是完美的处理。插上底盘之后来看替换身白虎号，有别于他牌单纯的裸露，这次是做一个撩上衣服的安排，直接开启车灯，灯头的形状也是特别设计，这真的很符合这个角色个性独特的味道。在这个替换身内裤也是莫名的完全消失，我是希望内裤还在的，后面2个坑都有做非常粉嫩的肌肤细节，鞋底做的好像轮胎，那就一口气组装上去。组装过程相当顺利，一切都超像是官方授权的雕像感觉。帕瓦本身已经很香，加上这样的开箱体验，我真的呼吁所有司机上车。唯一可惜的是这款没有还原领口的黑色肩带，以及内裤不能独立穿脱。除此之外毫无缺点。那这体的高度含底座加2拇脚来到32公分，简单的站姿具有非常精准的丰富度，加上非常够品质的上色表现，很有收藏的感受。那今天的影片到这边，记得点赞。再次感谢玩具给库提供玩具给库的玩具，提供玩具给库的场地，还有玩具给库的手动转盘，记得按订阅。我们下次玩具见，拜拜。